东西横贯公路牌楼是公路单位为了纪念台湾第一条东西横贯公路所在民国49年建造的，而公路的牌楼为国内外知名地标，加上牌楼位于太鲁阁阁口重要的交通节点，施工腹地有限，施工难度高，而且具挑战性，而工程团队克服各项困难，终于完成历史建筑维护的整修。这几个月经过太鲁阁国家公园的民众会发现，太鲁阁口东西向横贯公路牌楼维护整修完成。在民国98年整修至今，加上牌楼位于太鲁阁口重要的交通节点，施工腹地有限，施工难度亦高，极具挑战性，工程团队克服各项的困难，今日终于完成历史建筑物的维护整修。98年，大概就是中横开通之后的这个大概过了半个世纪有整修过。那这一次是比较大幅整修啦，把整个屋瓦全部都换掉，然后整个油漆全部都重新的涂装，焕然一新啦。这个牌楼它是被这个花莲县文化局指定为历史建筑，所以它其实它的维修要非常的严谨。那我们其实需要把计划报到那个文化局那经过他的同意才能够去修。那大原则就是修旧如旧，配合的匠师王荣贵匠师也非常有经验那他在台湾修总统府、修历史博物馆很有经验。那刚好他修完历史博物馆有空档，所以请他来指导。那他来看过之后，他就讨论之后就决定要去备料了。所以那个瓦片是去定做，去手工去定做烧制出来的。这座地标式的建筑物原来位于中横公路与苏花公路的交汇口，地处要冲，游客行经壮阔的清水断崖太平洋，看见东西向横贯公路的牌楼，就知道进入了台湾的东部。牌楼向来是台湾东部的代表性地标，中国宫殿形制的牌楼，坐落于壮丽的太鲁阁峡口入口。已经成为国际知名的景点，中外游客必访的拍照留影热门地标。记者林杰、秀林香采访报道。